大家好，这次我们要利用 Google 地球的 Movie Maker 功能来制作从街景离开地面到太空的影片。首先，你可以先把我们要录制的街景、地图，甚至是完整的这个太空的地球的画面，你可以先把它利用地标的方式先把它记录下来。我们首先先来试看看第一种方式，用手动的方式来制作。现在呢，你可以打开记录浏览，按下红色按钮，现在它就开始帮我们做记录了。那按下离开街景服务，就可以回到地图模式，利用它的这个缩放功能，我们按住滑鼠不要放，就可以产生很平顺的由地球往太空移动的效果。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如果大家想要有比较逼真的效果，可以把左手边里面的气象云图把它打开，那就会像各位现在看到我背景图一样，效果会比较好。完成之后呢，你就可以按下红色按钮停止，来看看刚刚所录制下来的这个整个记录的导览部分是不是效果可以接受啊？如果可以，你就可以按下储存，把这个动画导览记录的部分把它储存下来。接着，我们再来看看第二种制动的方式，那也是利用我们之前已经先记录好的这些地标，一样把记录档案打开，按下红色的按钮开始记录。这个时候呢，我就直接点选我们所要进入的街景，Google 地球就会自动帮我们切换到街景模式。那这个方式呢，跟我们刚刚做的方法，它的移动的方式可能就会有些不一样，会依据你的景点、街景的位置会有一些不同，但是呢，可以制作出来效果都很不错。一样的完成之后，你就按下红色按钮，就可以先试看看刚刚我们所记录下来这个过程是否 OK。如果没有问题，就可以把它储存起来。刚才我们完成两段浏览的记录之后呢，现在就可以进入到工具里面的 Movie Maker。啊，您就可以从这个已储存的浏览里面找到我们刚刚的这个记录。那您选择好我们要输出的位置、影片档名，还有你的影片的尺寸。影片的品质跟格式完成之后，就可以直接按录制影片，这样就可以把你制作好的浏览输出成标准的影片格式。